爷爷喊妹妹了，爷爷喊呱呱了。你回去了。我再等一等。哇，这人家这个经验，屁股坐正一点，是吧？来来来，转一下，转一下。有个大屁股。好，我都走了，还放啊？他走了，花花下班了。我们家喊他了。看你这声音，我这穿他等到哈哈。爷爷有个拦路鸟，前面的小鸟鸟，你快让本花花。我爷爷喊我回家吃饭了。愣住。他怎么好慢呀？小时候一扭一扭的。我这不是慢，我这是优雅。我是